碎，我最故事通完美。世间我多人欢喜，我多人伤悲，我最伤悲通伤碎。冬天去了春又归，伊也向南飞，往事梦长几回，梦长几回。呀对，天顶人间多一个卡碎，这个飞啊飞啊飞，我一去不回，莫让青春辜负了轮回。淡淡的，敢要再换一领？嘿啊，啊无紧换裤吼，我今日感冒。哈哈哈！是安那？当家点就对啊。有头杀，有啦，头杀。其实我的意思是讲哦，这灶脚这么矮啦，啊，有一寡煮物件，有诶无诶，尤其是上危险就是有菜刀，啊，恁安尼走来走去，万不利去受伤，安尼就唔好啊。是啦，啊，人黄生讲嘛对啊，卖过闹啦。小黄先生，我拄仔看到你伫咧遐扛物件，而且乒乒乓乓奇奇怪怪声，你到底伫咧啥？我都准备要煮物件吃啊，啊哪切菜，搁哪洗鼎啊，所以才有迄乒乒乓乓的声音，无啥物话啦。唔对哦，洗鼎洗鼎，你乃响响花大声。啊，算不成啊！我切菜时阵哦，我注意全对镜头甲流落，啊唔知响还是啥大声啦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啦，歹食可能哦，我有啉啥酒啦，啊目睭无会补啊，半只菜瓜啦。我了准哦，我咧拄到什么歹物啊？家己安尼，家己啊！头家，应该讲是我较歹势啦。哎，我煮一个物件，我佮母家恁乒乒乓乓，恁大家吓惊着，所以呢，我以后我会注意啊。无啦，吴生，那人太怪你啦，要怪吼，啊怪阮家的碰柑啦，最近唔知做啥物亏心事，所以吼恶人无胆，才会惊到安尼啦。是讲吴生，啊你一人煮食嘛足麻烦的啦，啊无你也怪教阮做伙食啦，吼，啊虽然阮说吼手艺哦无够偌好啦，啊。嘛是够会用的啦，够会用食。哦，免啦免啦。无啦，啊是讲你嘛喜欢吃啊，啊所以大家算是有缘啦。啊，你就放较自在，咱做伙食饭，快点，加一箱甜尔啦，无啥。对啦对啦，明仔开始哦，都来阮家食饭。啊不，头家，真正免啦。其实讲实在，我这人哦，平常时啊，无啥物兴趣，唯一兴趣就是哦，你咧灶脚变一寡有诶无诶安尼食啦。啊！你现在不是我家己，而我家己我煮的菜，还阁袂歹食。无影无影，我试着放下咧。哦，我袂晓好食，完了啊！
以后阮兜早顿吼，都你烦恼啊！啊啊！我跟他讲，阮看你哦，真正会晓做的无几项，煮过来嘛是番茄蛋炒饭，煮过去嘛是番茄蛋炒饭，哦，这个哦，我做不行。我意思是讲哦，你逐天哦，为着要煮三顿饭吃，咱去拄别个去咧油烟啦，我惊会伤到你的肺部，我唔敢哦。怎么看差不多啦？总共一句哦，规定哦，你们爱煮吃，啊以后哦，阮家的三顿都你负责，工钱、菜钱我来给你。加减赚个袂散啦，哈！啊，你若脚手无够吼，我会过来跟你斗三工啦。啊，免啦免啦。哎，其实我较惯习家己人住啦。啊，无啦，我意思是讲，我已经有一个大个所在，佮有一个要住家的所在，恁对我已经遮尼好啊，我哪好意思过来恁甲我斗住啦？规定哦，大事是安尼决定啦。时间无早，咱来等。洪先生，我一顿饭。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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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妈妈吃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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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放心，我一定想办法甲看者，别胡话，别讲话。就安尼。爹地，你咧甲人讲电话啊？无啦，爹地讲公事，哎，进来吧。先生，下面有酒菜吗？啊，一档酒菜，谁来？昨晚有甚物代志？母亲节你要到啊，我伫咧想，你是我的亲生妈妈。不管安怎讲，我拢应该请你吃一顿饭才对。啊，这个小朋友，伊是不是？伊叫做内克，伊是我甲较早女朋友生的。内克，叫阿妈。阿妈，乖，内克来，阿妈看一下哈。你可真是生个足古锥，阁足缘投的啦！啊，我真是想袂到，你的囝已经这大汉啦，原来我早就做阿妈呢。今摆玉秀甲汉天宇的囝嘛出世啊，还有恁爸爸甲恁哥哥，这体贴已经到安息啦。啊，太艰苦了。对啦，阿妈足欢喜的，袂艰苦。来，你坐，来。这是母亲节，我替你订的礼物，希望你能感恩。这也是头一遍，我收到你的母亲节礼物。你若有感恩，以后每一年我拢会送你母亲节礼物。多谢你啊！妈，来，这菜。来，你客来，来，跟吃。多谢妈。对了，妈，啊，最近玉秀刚有定回去找江家因遐姊妹啊。嗯，当然嘛有啊。李君英哦，是真是把玉秀当作是家己的查某囝伫咧看待的，伊阁替玉秀做未来。阿思思甲美美嘛，常常来看玉秀啊。是安尼啦，我即马哦，甲蒋美美、前翁杨志远做伙合作一个案啊。哎呀，毋过煞因为蒋美美甲杨志远进前有恩怨，或者合作完无法度进行落去。我想要拜托妈，是毋是会当请玉秀去说服蒋美美，叫伊莫主动接合作案，敢会用？
怪你今日请我吃饭，就是为了这个目的。你用对我这么好，搁找外孙来看我，我俩春公你个性已经改了。妈，你哪安尼讲啦？这是两件完全无同款的代志。我带你去来看你，那是一回事。你哪会当顺手跟我斗三工？我感觉真欢喜。你这声妈妈叫得真轻松，也不过我所听到心足酸的。以我对美美的了解，伊是一个真歹代志的查某囡仔。假使若不是你的合作案有问题，伊无可能会无缘无故想要为难你，还是伊的前翁啊。我跟杨志远合作是公平正大，绝对无问题。好啊，你莫再讲啊，那是恁的代志，我无想要听，也无想要知影。庆红，我希望你会当了解，不管你是不是叫我一声妈妈，咱母仔家的情分是切袂断的。我的心肝内还是会将你当作是我的囝。我真是希望有一天你会当改过，让妈妈感觉安慰。这礼物真多谢你，但过我真是收袂起。尼克真古锥，嘛真乖，你好我照顾伊，唔通甲伊带歹去。这顿饭我都无陪恁食啦。妈，妈，阿妈，妈，你是不是会当先替我？甲玉秀吐一下头，讲一下。你若甲我当作是你的亲生后生，你是不是会当即个甲我斗三工好无？庆红，假使你做的是好代志，唔免我去讲，大家嘛想办法要甲你斗三工啊。假使你还佫甲较早同款，敢若想要贪钱，做歹代志，唔然有人会予你歹看的。都连天公伯阿姨嘛袂放你煞，你若真想把我当作是你的妈妈，妈讲的话你都爱听，知影无？阿妈，我唔通安尼，安先做危险的。我想讲你无听到水滚的声，我想要到三江，像这样距离了无准，小可去吓着尔，唔是介严重，无代志啊啦。我家在唔是讲介严重，不过安尼我袂放心啦，我来提冰袋哈。来，谢谢，来，天冰敷一下。阿伯，当个冰敷，我来搞吧。啊。喂，我马立生。哎，立生啊，你什么时要休假上班？他拍摄等我一下。无啦，头家啊。歹势啦，最近吼，真正做无闲，而且拢无去公司上班呢。我头下，啊，我家己安尼吼，一直甲你请假，请假拢歹势啊。所以想安尼啦，我直接吼，甲你试试啦。这哪会使？即卖是旺季，当咧欠人。李生啊，你是不是嫌薪水伤少啊？啊，无我帮你加薪。哦，不，头下绝对唔是钱的问题啦，是我真正是无时间啦。好啦，我坦白甲你讲啦。啊，对哦，最近有一个朋友哦来带我们兜啦，还真正需要人照顾，所以头下就安尼啦，我甲你试试啦，我真感谢哦，过去对我照顾，好，
多谢你啦，歹势，啊，无想安尼啦。谢谢，你来走出来。立生，你甲康奎死掉，是不是为了要照顾我？无啦，拜托的。哎，我想我钱贵呢，有其他台湾老困个房也唔管的。是讲我阁有其他的石头哦。薪水是比较快递搁较济啦，啊，而且时间强迫，我们才想讲哦，归去啦，甲快递死掉啦。是的，拢是我拖累你的。其实我目睭即摆唔是完全无开，我还是会当照顾我家己啊。只要你继续听我温话，卖有汉文知影就好啊。来来来，你先来。其实我来讲啦，你卖想遮尔济啦，啊，朋友大家互相照顾，这嘛是应该啊。啊，而且我是一定要来照顾阿好啊，啊，若无我是变啊搞阮妈一交代。我的目睭嘛，唔知影当时会好，几乎可能根本都袂好起来，所以我必须伫个有机会接受眼角膜移植之前，家己学习笃定。你得帮助好我试看卖，好不好？好啦，谢谢。想想这边下课啊，李生，拄则我有听到气象报告讲可能会落雨，你若是要去接小雅，爱加早雨伞，莫让伊感冒。我一人留伫个厝里无问题啦。不过一人留伫厝，我真袂放心嘞。无你留伫个厝里，我来接小雅。哦，你莫跟我开玩笑。好啦好啦，我来，那手杖好咧。我来接小雅，啊，你家己一人伫厝哦，爱加细点啊。规滴我唔是完全看无啊，也是去到三江买一个安德美用的菜，顺便试验家己出门。2060 2612 2623 2664 2665 2667三家到便利商店是379步，到超市是419步，为超市到这个公园是268步。安尼以后我就知影，就免伫个厝里无聊啊。这个公园花足侪呢。是啊，什么色拢有，足水的呢。汉文即摆过了好无？刚才我嘛常常来这个公园行行看看的。这个公园，唔知影开的是啥物色的花。现在大家都能看到的风景，现在所有都看不清楚，很多简单的动作也变得很困难的。到底我的眼睛什么时候才能好起来，我还能看到这个美丽的世界，看到汉文。思思，你传信息啊？是啊，思思来意大利情报营啊，我刚刚应该传简讯还是 APP？ 思思讲哦，伊在米兰哦，看到真侪真水建筑个艺术作品呢，而且哦，伊甲真侪真有名设计师见过面啊，伊哦学了真侪新的物件，台湾来遐过啊真充实呢。大伯，你讲到思思哦，你都特别欢喜，感觉足幸福诶。啊，我甲思思哦，从无分开遐尼久，就伊讲伊无陪我身躯边，无听到伊的声音，我真就想伊的。
要拍天空哦。哦，我要请我诗诗啊，可以看台湾的天空，可以感觉伊离我无遐远。诗诗，我真正就想你诶，啊，不过咱看到天空是相连的，你嘛在我心内，所以咱无分开伤远。已经受到控制啊！你免受烦恼，慢慢给他来陪啊。袂用的啦，司机一台进场特别有交代呢。我卡输赢哦，一定要定下陪你。老婆大人的命令哦，我一定要遵守的。啊！你加油，时间到了，我替你买水。很多天气一点就好哎，日头一点就大哎。找不到看我，那我讲你试试，你过来意大利呢？唉，我实在啊，想要想试试啊。是的，老乡。嗯，这是我回赠给你跟诗诗的礼物。你为是诗诗哦？是啊。这够资源呢。桑尼。老乡。可以麻烦你用手机拍来传给诗诗。当然没问题啊。试试看到一定真欢喜的。
天晴啊，今日麻烦你，边啊，替我喂一只狮子。喂狮子哦。啊，无问题啦。多谢你，来。你看，安尼用的无？嗯，多谢。天姐，你别叫我好不好？哦，好啊。妈无爱替你甲妹妹讲钱，好啦，会议我嘛是会继续进行，不管安怎，明仔载约一定爱签。啊，若是妹妹搁去啰嗦，我叫可心应付伊。好，拜拜。小妹妹，你早有交要创啥？当然嘛是来甲你讲世界期刊的代志啦。哎，这件代志我都还被调查好诶，你硬要签约，无是安怎？干我几工啊？世界集团在倒。可惜不是叫你卖关这件代志。你若是专工来搞我啰嗦诶，你不如把这个时间去找白嘉明师奶，安尼较有效果。我不是你啊，干那可去把可心师奶的当找这个位置。我拄只哦，看你讲电话的时阵，那花头喜面，啊，我一礼拜你又是把电话挂掉，有问题啊？你莫看到乌鸦就开枪啊！我拄好你讲电话讲煞，无挂掉是要创啥？你电话讲煞，那你这话，你有哪应该用讲过啊？哈，咱的合作已经确定啊，我嘛已经交代落去啊，就照我所讲的，哥。甲互相斗相共，有钱大家赚嘛。你即摆是伫讲啥？这话是恁讲的呢，最近都袂记啊。杨志远，你是提早老化。张妹妹，你偷听我讲话，你哪会使这尔啊卑鄙啊？哎呀，恁小学的时阵敢毋捌读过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啊，恁讲的内容遐尼清楚。人一点拢嘛知影，你有咧客看面相。我是讲这个歌，应该不是敢那五趴，应该是五成哈。你是有够贪心。迄拢是你家己利用的啦。合作案已经进行到这，不是你三句两句就会当话停的啦。会议明仔日约一定要签啦，而且得到好处的，那是我，也够有你未来的红色白嘉明。那是你硬要乱，到时阵长春集团失民主，恐惊的又不是你三奶就会当解决了。所以你就是一定要你做对啊。好啊，我等下来看卖啊，明仔载你的合约是不是真的签了？恁所讲的内容，全部拢已经落去吃。他明仔载场面应该是真大啦，哈。那安尼，明天见哦。第一本。张妹妹。既然透露我的话，这张妹妹就是要把我毁掉，伊才甘愿啊。快点，看是谁较厉害。
我办公室已经去美美装窃听器，我不愿意在这讲电话的话，再留进去给伊。是啊，江美美手中有录音笔，我是唔知伊的录音笔是录到啥。也毋过伊甲我就任迄天，你对我所讲的话，完全讲了清清楚楚，一模一样。你敢知影？这话是会甲咱害死的，而且。伊搁私底下调查你甲世界集团，伊绝对袂对咱客气的。若是明仔载记者会伊走来乱，莫讲咱会真歹看啦。咱的合作案就无得阁继续进行落去啊。江妹妹免少想靠一支录音笔来组织咱的记者会，记者会照常举行，我一定想办法甲组织。你莫踮遐讲好听话啦。顶届我结婚的代志，你嘛是甲我保证，结果所害可信差点仔无命。这个若是再出错，你就真正把我害死啊！这你放心啦，这边我袂阁出状况啊！你还记得，咱是坐共一只船的人，我无可能这么简单把这只船沉落。嗯。你有我囡仔，已经三个月啊。三个月，啊！你讲确定迄囡仔，我唔是至尊的。你咧讲是母娘吗？我当然确定囡仔是你的啊！即摆至尊已经走去国外，我已经什么外口都拢无。秋雨，你讲过，你永远都袂离开我。你绝对袂离开我，对吗？好啦好啦，我答应，我袂离开你啦，啊！我袂你用讲的，我袂你给我一个交代，结完这个家，我喊你娶我。是啊，啊我娶你，你嘛知影我已经有某囝的人啊。这几年你外口放荡，离婚都无怨言，一直等我回头。也无做什么唔对代志啊！我哪可能放手伊娶你？我再讲，我的囡仔是要哪来？我唔管，你讲过你爱我，你要保护我，以后都袂离开我。变成就只做安尼，管我无阿囝的死活。你讲过，你袂当后悔。我唔管，我唔管啦！秋辉，我即马干阿剩你一个人尔。你袂当唔管我阿囝的死活呢？但是连你都唔管我，那呢？我嘛无想要我，我无想要我，我即摆要死啊！你看。好啦，我答应你，我袂离开你。永远袂离开，安尼样。你讲的是真实的。当然是真实的啊！我永远不离你身边，甲你做伙啊，甲咱囡仔长大。勇敢无错，我你就抓，安尼我才愿意相信你。好啦，我就抓，我若违背你哦，我就无好死。我都不好死。你想啥？你规身躯冻瓜，面那个青顺顺的，你做噩梦了？我今天都不给你。阿刘，听了，你向我搞了嘛？我被穿鬼了，阿刘。哎呦，你是去忘掉啥啦？奈讲你对不起我。我不给你，我忘啥？我就感觉，
自尊给我以后，都无给你过好日子，我感觉真对不起你。我准备创啥啦？我也无怨叹你啊。不过，一定是最近你压力伤大，才会那乌白忙。可能是啦。都是我过去啊，做上些唔对代志，才去帮你妈，阿个囡仔身上，是我拖累因。那别安尼讲啦，过去的代志你早都拢袂记得啊，你嘛无愿意安尼啊，卖阁去逼你家己啊，哦，紧困啊，来。是安怎啦？我才电话给你卡着尔，安尼随想开。无啦，我就感觉嘴干哦，想要出去啉些茶嘞。你先困啦，别讲话啊。我变那个李公公，过去一切我拢想起来啊。我做那些对不起的代志。我真感觉真搞笑。奇怪，阿龙到底是安怎？伊拄只眼神怪怪，甲平常时也无啥共款。顶多较像以前伊叫幸福的时阵迄个眼神。刚刚，伊有想起啥物？世界集团约好要签约的时间已经要到了，爸现在还没来，是不是他又改变主意了？没啦，弟弟真重信用，既然他已经答应要跟你当的合作，又答应要来参加合约记者会，他就不再反起反倒了。哦，这时间差不多了，你赶快出来。哦，在你签约会场那边是不是都准备好了？爸，拢准备好啊！虽然讲即届记者会拢是李董遐负责，也毋过所有细节我拢已经确定过啊。我保证即届签约绝对会当顺利完成。那你讲的保证，什么时阵准成过啊？敢若要华人卡机讲好听话，这是无路用的啊！爸，你讲了无唔对。我一定好好检讨家己的。爹地，多谢你支持这次的提案，搁半工参加强友记者会，我真的就欢喜的。你这次哦是非常好的 idea 啊，将你强友的意识哦，一个母亲节的活动，你结合做伙啊，让所有人知影哦，咱长丰集团进入医美界哦，是为了要让每一个女性哦，搁啊知影珍惜家己，让每一个妈妈哦，能变得搁啊健康，搁啊美丽。这么有意义的代志，爹地当然哦，爱用上个实际行动来支持你啊。哦，爹地，其实这个 idea 是你们想的。阿姨看我有心了，大家拢这么辛苦，伊才体会到女性的伟大，所以哦，才会选这个特别的日子正式签约，算是送给我的头一个母亲节礼物啦。爹地，阿你看 Steve 安尼是不是就有心的？嗯，感谢你啊！哎，你真正像就妹妹所讲的，是头壳足巧，够灵的个人呢。这心内底到底还有偌济想法，真正不是这么简单就看得出来啊。
那你真正像妹妹所讲的，是头壳足巧，够灵的个人呢。这心内底到底还有偌济想法，真正不是这么简单就看得出来啊。不过你都要知影啦，这有时阵哦，聪明反被聪明误啦。有够较好的创意，那是无用你的正道，敢若想要偷食步走偏去，安尼最后哦，受害的人嘛是家己哦。所以我希望啦，这个合作案真正能参照你所讲的，我看到你的实力，也够实力。啊，我会把你的话拢记掉掉啦。时间差不多啊，无我先把车开过来。爹地，你莫逐项代志拢针对史蒂文好无？伊即阵啊，为着合作的计划，一直足认真拍拼的，敢讲你就袂当加予伊一寡鼓励？可心，爹地就是希望你的婚姻会当圆满，会当幸福，所以哦，才一直原谅史蒂文，包容伊所有一切啊。用可是真的嘛是有限度的，可是讲哦，伊这样不长久安尼，唔知悔改，一错再错，那恁那无需要对伊扭波啊？卡扎尽情所限，麦克对伊太牛啊！爹地，阿星，你先坐，我对听信。爹地送你病好不好？妹啊，我不要去。来来，我先走了啊！有较好不？啊？可能是爸爸看到你这么生气，啊，这么不喜欢的爸爸。阿姨就着急，想要替爸爸求情的啦。家己这囡仔，就特别做妈妈，佫讲一两句难话。啊，我讲的是真的啊。这个宝宝虽然还袂出世，啊，不过伊也是会当感受到这个家庭内底的气氛是紧张的，也是温馨的。好啦，可心，莫佫艰苦啊，哦。家己这世间哦，我上无办法的人就是你啊。既然你爱我，给史蒂文机会，我不是已经答应了，会跟李庆文合作啊。我的将婚从快递办给伊，除非必要啦，我袂去干涉，安尼好不？爹地，多谢你，阮阿母一定会甘心拍拼，袂让你失望的。希望是安尼啦，也不过你这个史蒂文身躯边呢，一定要爱较细意一寡，尤其是你李庆文。虽然你甲我保证啦，绝对没有问题。也毋过在医美界内底哦，实在伤在李顺的内底啦，这无说伊哦有利益输送的问题啊，所以哦你一定要谨慎，这医疗品质哦嘛一定要严格要求，千万别当我有机会哦，别让安尼误会来，知道吗？嗯，我一定注意的。我记彭叔经讲，伊巴肚内底囡仔是我的。玛格丽佫嘛讲过，我是抱着囡仔跳落海洋救起来的。那恁囡仔呢？囡仔到底是伫阮家，还是去抱去倒啊？对，查出真相就会知影。找到你什么工会的？别过来，思思也出现救妹妹，那可能除了阿浩跟妹妹，啊，思思，你是找要创啥？别过来，到底思思出现救妹妹对啦？阿雄，
思思不是你生，所以都无出现证明。讲啥？你讲啥？你？阿廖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啊？你是不是已经回头过去，把过去的代志都想起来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跟我讲啊！你紧跟我讲啊！阿廖，我唔对，我拢想起来啊！张文帅兄，带你较早码头，可以拄着吴志尊，阮两个讲无两句就拍起来。因果想要用车甲我弄，我都无说你跑落海。到底我跑落海时阵，过去代志，都跟跑电影同款，一步一步，我拢想起来。你是想起我阿姐？我拢想起来啊，不过我对不起你，甲本所经代志，阿哥所有一切，我拢想起来啊。既然你把过去的代志都想起来，那你是不是表示讲，你有感觉一家离开我，等去菩萨给你身躯边，是不是？虽然过去代志，我拢想起来，不过对我来讲，有可能是顶世人的代志。我对冯素清早都无感情了。你骗我！哪里你找那个人出现就准备偷袭啊？你跟我讲啊！我只想要知影，当年我冯素清一早跟你对，我跟你，你跟我讲过，当年。我是抱着囡仔跳落海抢救起来，冯少卿嘛甲我讲，囡仔已经找着啊。阿你囡仔，今嘛到底在对啦？冯少卿甲阿良讲，已经找着伊的查某囝，这边哪有可能？我会记得妈甲我讲。一片崩雪坑，那是要找到伊的查某囝，去问志尊。那呢，伊即马找到这個，应该是志尊甲伊讲的。那呢，这囡仔是啥？别讲啦，到底那囡仔甲我放救起来时阵，发生什么代志啊？你甲妈甲囡仔送去对，啊，那囡仔到底是伫咱家，还是伫外口？伊即马安怎？你去甲我讲好无？既然阿良已经回复基地了，我是不是应该把事情讲给知影？别滚！你在猜想？你跟哪讲话？我跟你讲，你
其实，其实那个囡仔都是。爸，妈，爸，妹，你在家？嗯。妈，嗯，那你想说那不就完了？无啊，干母。哎呦，妹妹啊，我的钱该加四百多啊！哦，无啦，但今阮长春集团伊还佫有世界集团要签约，所以我要先去会场一撮。啊，稍等下，我再佮等下食饭。哦，妹，我今日妆真都真水呢哦，我真有气质。多谢你。哎呦，过去吼，看你安尼为着翁婿，为着家庭，啊，拢无爱西装打扮，你点点仔付出，妈看了我唔甘嘞。不过现在看到你这样越来越水，而且还找到你自己的幸福，妈真的替你很满意。那都是因为我家姐有你，还有爸在鼓励我支持我，我才有这个勇气走出这一步。啊，对了妈，啊，我会记得你头发的油就在要吃完了，我怕你自己去买就假的了，所以哦，就愿意替你买回来。母亲节快乐。妹妹啊，这药啊吼，吃着搁不哩啊有效呢。我这个脚头骨加偌好啊呢。啊对了，妈听讲有足侪人拢拜托亲戚朋友去国外买回来。哎呦，今晚买遐贵气啊啦，台湾都冇通买。啊，你只要逐天照时间咧来吃，保证你的身体会健康。啊，是讲吼，你一定要把你的身体顾好。啊，若无这个囝儿是谁，是变怎会放心啦？母亲节要到，你要每天快快乐乐哦。乖啦，大家拢快乐啦。只要恁这个囡仔，大家拢快快乐乐，妈就感觉快乐万足。干嘛呢？我那点都感觉爸就是妈的快乐万足的来源啊。只要爸你也当冤枉，遐尼疼疼妈，啊对妈遮尼好。妈哦，就是这世界上上快乐、上水的查某，对不？嗯，对啦。以后我一定百倍、千倍、万倍对你妈好。啊、哦，结婚三十几年，搁讲我遐肉麻。啊，好啦，恁伫遮好啊，享受恁的两人世界，我不爱做恁的电灯泡，我要来出来哈。啊，暗时啊，等我吃饭啊。好啦。妹妹啊，老师谢谢你哈。怎样？现在阿龙已经想起过去啊，不过我看得出来，伊是真心悔改，也希望会当弥补我，弥补这个家。而且既然彭雪清认为讲已经找到伊的查某囝，那呢我阁何必把真相讲出来？好让我一手抓大汉的囡仔抢走。丽君，我知过去我甲彭少卿的代志伤害你真深，不过囡仔是无辜的，我真正最希望知影囡仔伫底，你若知影，请你甲我讲好。我甲咱家己讲。现在那个囡仔过得真好，丽君啊，阿廖，现在咱这个家已经无法度再承受任何的打击啊。卡叔哥，你若是真心想要弥补我，弥补这个家，阿廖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别再问这个囡仔下落好无？我拜托你相信我，会用的无？好嘞，我问问。就知影，你囡仔过得真好，安就好啊。以后我别个问啊。对啦，我恢复记忆代志，暂时卖互知影。可免彭少卿，还佫有吴志顺啊，过来找咱麻烦。我知影。我早间有着一罐地卡要讲药试试食，我来找找。我回来。免啦，你昨下睏无饱眠啊。你到厝休困。
记者会时间就要到啊！今仔日我一定要听好杨巨人的去评估，阻止伊阁继续违规生作。喂，上来。张美美应说话没回电话。真好，照计划进行，下手啊较流利，唔通搞出问题。爱记的哦，爱在上适当的时机才当出手，知影无？是，我知影。今年不能回去处理替妈过母亲节，至少想买一个蛋糕，再拜托李生替我送给我妈。这边没车在行，应该是车顶啊。袂记，我家己有受伤，拢嘛要等到要看时间的时阵，才会去看。啊，我的蛋糕一点都跌土坑。试试，紧，妈妈捡好。妈，我的蛋糕是不是摔歹去？袂啦。这个人够用阿爸底的，还够用塑料绑甲才好势。今天那里涂卡袂少歹啦。思思，妈妈有弄你上爱食的猪卡，你来甲丽生、小雅因遐底下做伙食，妈妈才来等吼。多谢你，你嘛陪我做伙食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
妈看到爹有去带你上海吃腿口，哎，弟好啊，妈妈会让你吃。哎呦，俺个这块，这块，这块，来，啊，先吃这块，我该吃。妈，看我都吃安尼，一点就还得我个哎。啊，好吃不？好吃，最好吃哎。妈，多谢你，快走去啊！你们烦恼，一切拢会无代志，哦。啊，对啦，思思，妈听讲吼，有足侪需要做眼角膜医师的人，因拢去国外买呢，啊，毋过爱排队等影啦。啊，恁姐讲，伊要拜托家明斗三工。应该真紧就安尼替你处理好啊！啊，不过插队是无合法的，咱还是乖乖啊排队，莫让白先生为难啊！啊，干公司补想要较紧好，我当然嘛想啊，啊，不过我无想要违法。江太太，我未来翁婿是律师呢，我这做看守的哪会当知法犯法？而且我相信啊，天公伯爱甲我目睭还我，因为这是我上爱的妈妈赐予我的目睭。思思，妈妈哦，妈就希望是安尼呢，妈。我吃你煮的爱心猪脚，你嘛爱吃我买的蛋糕啊！这是我专工去买来给你的母亲节蛋糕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妈，是安怎？蛋糕才过期哦？无啦。煞不知影吼，迄鸡卵糕，哦，你是去倒买啦？那遮水，妈妈看着煞怣去啦。你搁知？妈妈上爱食这草莓蛋糕。无啥怣去的话，妈，你紧食。我妈妈在切咯。哦，啊，切一块较大的。哦，看起来真好食款呢。思思，我爱吃一块啊，来。妈，阿你哪无吃？无我给你吃，阿你你就知影，其实我的目睭不是真严重。来。你真正把妈妈当作是囡仔。哦哦哦，思思啊，这也该恭喜妈妈今年收到上好的母亲节礼物啊！妈，你老介意，安尼我就放心吗？哎，阿你莫紧食啊，嗯。思思，你是妈妈的心肝宝贝，妈妈绝对唔准任何人把你我的身躯变抢走，你永远拢是我了的骨来走去。来亲亲，我敢鬼吹，跟他比呢。啊，是累了，都是我不好，我好好照顾我自己，所以好你有节，让你赶快母亲节。相公，妈妈感觉。我是全世界上幸福的妈妈，因为我的孩子
拄到这么大的困难，那唔惊，佮遐尼啊坚强，妈妈真正感觉足骄傲。蒋思思，妈妈哦，今仔一定要甲你送五块爱心蛋糕，全部拢食了了。Steven， 我今日替你安排这场面，你讲满意？真满意，而且我头拄已经看了足侪媒体伫外口等啦，这是一定爱啊。因为我安排人哦，替你做专访啦，时到场伊拢做好你，来看你好好表演啦。杨医师，哎，你好，恭喜啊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朱院长，多谢啦。我是先来会场吼，看有欠啥物件无。朱院长，您别烦恼啦，只要我伫个，我较早连麻烦你，伫记下一个白当处长的面头前，加讲杨医师一个好话。哦，这我知啦，李董，这咱就跟你讲，这是一定爱的啊，杨医师。如果若无其他的代志要烦恼，我先来传一寡物件。好，有看到无？朱院长即马对你讲话是婆婆塌塌，嘴笑目笑，权力啊！你也知影权力会当让你满面春风，而且所有人都对你巴结。你哦，你都唔通讲啊遮尔啊面。总共一句啦，咱两个人合作，你真紧就变作杨董事长啊！阿对了，囝，你昨甲我讲，你有法度会当组织美美伫记者会，甲录音笔的代志讲出来，啊，你代志安排到安怎？有啦。Steven， 可是爸，记者会我拢已经安排好势啊，若有啥物所在需要改进的，再搁请爸给我指教一下。做生意上困上重要啦。啊，若是干那想讲要定定变遐有诶无诶出头，安尼是无路用诶。董事长，我咧讲干掉。这是当然诶啦 ，Steven 啊，你莫干那靠一嘴口讲，太多莫辛苦，这点哦要甲明明话有钱。爸，我知影，麻烦麻烦妹妹姐，有机会就甲我看家姐，给我一寡意见。你李董事长，今日真欢喜，会当甲恁签约。李董事长你好，今日是由 Steven 代表阮长春集团甲恁世界集团签约，希望恁双方合作愉快。会当甲恁合作，是阮的荣幸。爹哋，我收到我有一挂代志要交代公关部的人，我是你找因。好，你去陪因啊。李董事长，这边请就坐。是的啦，拢是因为公司合作主持人临时破病袂用得来，偏偏其他人手阁派去主持另外一场名模请变记者会。不要紧啦，主持记者会对我来讲是真简单的代志，你甲资料先给我。今日这场是长春集团和世界集团的合作记者会。嗯，是啊。刚
敢有啥物问题？啊，无啊，我哪会这么好运啊？既然要替李庆红，还有杨志远这两个魔头，朱启双方合作去结婚，让这两个人得势，实在是一种才艺。沈院长，您主持人准备好了没？你哪会在这？白小姐，这位是阮头家芭比，今日伊特别亲身出马来主持记者会。今仔日这场记者会真足重要诶，是我头一届甲我先生公开介绍给大家，所以绝对袂当出差错，一切都麻烦恁啊。无问题，白小姐，请你放心。这是阮公司应该做的代志，而且会因为母亲节的关系，一定会办到足成功的。芭比，那呢，我先过去另外一场记者会，阿姐就拜托你啊。残血杨志远就不死，败类。我真正想无呢，是安尼有遐尔济查某咧介意？思思，妈还阁赶来病院照顾阿妈，无法度陪你伤久，还有时间妈才阁来看你。你家己一定爱好好照顾家己，医生开予你药啊，拢爱照时间吃。啊，若是有需要啥，你打电话给妈妈。妈妈是给你送过，吼、哦。妈，有你先照顾我，袂有代志的啦。你得好好的先照顾阿妈。是啊，妈有坐着车，啊、你紧起来，你要落雨啊，啊无我就会感冒，吼、哦。妈，那你我先起来啊，拜拜。好了，我行哈。文姐，拍摄，我去中山路那间病院。好，好啊。太太，祝你母亲节快乐嘞！文姐，你嘛做人真趣味呢，讲话这尼啊亲切，可以甲人客讲母亲节快乐哦。中山路直行多好啊！你是回来才创啥？卖紧张啦，欧巴桑，我是好意要替你过母亲节呢。啊，你若无说你无甲阮配合，去伤害着家己，安尼我是真歹势。你讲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到底是谁？天家，我要留下。把咱的录音笔交出来。你敢咪想过天津啊？张玉梅，喂，刚顺利接到张妹妹妈妈，真好，我即马伫到和平饭店306，交给我庆友，一定要回去真温馨的母亲节。原来李庆红把这美美嘛找走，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啊，不过李庆红绝对无想到，后边还阁有一捕鸟人，我哪会当会搭上不着？
喂，阿贤，我知道我昨天给的状况，我立马想办法处理。好吧，桑啊，我嘛无想要为难你啦，啊麻烦你哦，跟我配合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甲恁早间用视讯连线，啊连线的时阵哦，再麻烦你照这张白纸顶端所写的念给因听，安尼你就用得走。我若是唔照你的话去做嘞，你若无要照我的话去做吼，我就去抓你迄个拄青梅的查某囝来甲你做伴啦。你讲，你头家到底是啥？是安怎只卑鄙，怎只下流？是你去吼，还是杨志远？我不送啊，你就乖乖跟我配合。安尼，我嘛未去为难你啊，对吧？来啦，摕着这张纸吼，甲看清，记好着，等者莫念着去哦。大哥，我心肝巴皮甲我讲吼。咱妹妹冒就去用出来这间饭店的啦，我一定爱甲俺救出来，然后我就变成心甘巴比的心目中的英雄，哎，甲我大大加分，啊，然后教我做伙，教我结婚，哎，生出一出我。哦，哇，你这是有异性没有人性的，有爱情的无亲情的。心甘巴比叫你做啥就做啥，还甲阿姐阿兄拖落水。你的心目中敢真正够爱情都无亲情？啊，哦，哥。唔爱阁怕我啦！哎，救人是做好代呢，啊，我阿叫你做伙来打击犯罪啊！一摆吼，我一定要好好表现，我爸比对我刮目相看。大人知道？喂喂喂喂！啊，是阿婆，爱到嘛出声者，即摆我碰关霞出动。莫惊狗腿啦！叫你坐，你就坐啦。爸爸，你坐。啊！啊！你个小贼，竟然敢打我！你这是啥鬼？跟头白痴抢我的皮包，安怎？都是社会无法度的，打你是多好哩！哎、欸，吼吼吼！公共场所，卖你去就来了，有啥物话好好讲？该有啥物好讲的？伊无把我毁掉，就是不甘愿啦。既然是安尼，来两个都硬看上较厉害。吴妈爷，你的身份地位甲别人无同款啊！在这么重要的时阵，你一定要较理性的。江美美，美美姐，我拄则已经请人甲你妈妈请去饭店过母亲节啊。江美美，美美姐，我拄则已经请人甲你妈妈请去饭店过母亲节。我相信这个母亲节应该一世人无都放袂记。你讲我衰的，卡叔讲伊老心死个死，我绝对袂放手。好啦，我拄则已经讲啊，我是用请，我用请的请去过节啦。国家安怎讲，伊嘛七十点啊，是我的丈母，所以我对伊友好嘛是应该的。也不过，你若是希望伊明年够法度过母亲节，那咧希望较等你记者会顶面，你莫有白讲话，还是交了记者会进入，知影无？对付这款讲袂顺切的人哦，就是安尼做。对啦，我都跟你讲啊，无需要硬都硬啊。记者会要开始啊，来签名。母亲节快乐。这李静哦，到底是个嘛出来倒位？妈不知道无代志无？这两个人写路也路小鬼。妹妹，你唔免着急，
我头拄仔已经叫阿贤去甲你妈叫出来，一定无代志。嘉信，伊唔管你来找我妈伊，我嘛是头拄仔才知影李信宏甲杨志远两个人拢背为奸，是讲伊是阿妈要为难你妈，因为我手头有因两个交接证据，因惊我甲因两个私底下讲条件录音公开，所以唔才用这款的方式来对付我。原来是安尼哦。妹妹，那安尼你也照你原来计划，伫记者会顶面公开你手头所有证据，让这两个人输掉一点仔架势。你放心啦，头拄阿贤已经打电话给我，讲伊人已经到饭店啦，应该真紧就等甲你妈叫出来，你免烦恼。上好是会当马上拆破这两个真相的证据，让伊袂当阁继续向摆。好，既然是安尼，小弟我绝对袂客气。大家好，我是今日的主持人，我叫 Bobby。 一开始我先在这里向大家说一声母亲节快乐。今天是长春集团还有世界集团合作的重要日子，今天母亲节这天真的很有意义。这两个集团在医学还有药品都有很大的成就，他们的跨界合作是医学界最重要的里程碑，请大家给他热情的鼓掌。祥丰代表进行签约，来欢迎长春集团的代表人杨志远先生，也有世界集团的董事长李庆宏先生，准备签合作备忘录。进前要交予大家一寡时间，因为我有一寡话要讲。Baby， 你紧叫妹妹坐落来，莫阁乱啊！我想听看妹妹到底要讲啥，伊安尼做一定有伊的原因。我要讲的就是有关李庆宏先生，还有杨志远先生因两个人一寡私底下的。你不是讲你处理好势啊？是安怎妹妹阁乱讲话？今仔日，这两个异业联盟完全无经过详细评估，全部所有的细节拢是因两个安怎讲和安怎着，而且因两个合作案背后还有一个真大的秘密，我这都有一份，会当。奇怪，阿贤不是已经到饭店了，怎么没把阿母叫出来？
各位，这个秘密就是我跟 Steven 准备真久要给各位的一个惊喜。灵感来源就是白董事长的特别助理江妹妹小姐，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江妹妹小姐跟她妈妈感情真好，所以我们就为着江妹妹小姐特别量身打造一个温馨的节目，爱让她在这个重要签约的日子可以跟她妈妈说一声母亲节快乐，请大家给她祝福。江妹妹小姐，这一幕这边有一台摄影机，可以跟现场的画面传去饭店，啊，就是说饭店也看得到现场的状况。妈，妈，你刚有听到我在说话？妈，你现在好不？妹妹，妈就好了啦。啊，你最近工作这么无闲，较无时间，定来跟妈见面。不过你放心，妈会好好照顾家己。啊，你做你安心要去拼你的事业，厝内一切拢足平安足好的，你莫烦恼哦，吼。妈是的，是我不好，是我无路用，唔只害你无多安心要过日子。讲起来咧，我刚在想，妈有想跟你讲过啊，妈足好的啊，你莫烦恼啦，吼。就是讲哦，妹妹啊，啊，你都烦这多人，妈哦，感觉足歹势呢。啊，你嘛当妈都还蛮讲话，看到这多人，我都唔知影要讲啥才好。妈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妈妈嘛就爱你的哦。妹妹啊，阿妈哦，要感谢你给我这这么难忘的母亲节，啊，我嘛爱多谢大家啦。哎，祝贺长春集团跟世界集团签约顺利。好，我再做妈妈的，越来越健康，多谢啦，多谢。妈这的话，一点都是李庆红逼伊讲的。我不愿意去救妈，也不愿意讲破，安尼是安怎做才好？感谢这位伟大的妈妈，也祝伊母亲节快乐。稍来，都要请这位伟大的妈妈来见证阮签约过程。签约仪式，请大家给伊上届热情的炮声，祝贺伊。感谢你的配合啦，即马哦。电影离开啊！你当甲恁头家讲，卡叔讲，伊若敢卡袂我的查某囝，我绝对袂放伊煞，我见证妈妈绝对改变，有听到无？
306号店啊。敢会说李庆龙了后变鬼变怪，阿伯放假上山啦？无可能啦，伊无这么巧啦。这306啊，唔对啊。这怪怪。冷气变六啦！啊，这边是单号，还双号的，这边吗？继续好了，你说别打，冷气好，冷气好，安排就了。你干嘛奇怪怪的啊？尤其是你杨志远，刚才我妈对你很好，结果你安尼对待你，啥都好报应。妹妹姐，讲话嘛无需要讲啊，这么歹听啊。我是请你妈妈去高级饭店过母亲节，啊，顺便啉一个下午茶，也无啥歹意啊。就是啊，江妹妹，就是你太过白目，太过顾人怨，想要共驾驶，阁挡着人的财路。今仔恁妈会去用车去饭店，这拢是你造成的，莫去牵拖了别人。恁两个真的是笨手呢。只是还有这么多理由，好啊，这都是你们表白的，那我就只有把这个录音比起来去给家明，跟他们说你是怎样同流合污，是怎样浪费时间的。妹妹妹妹，我知道我做不对了，你可以带领我们过去的金婚，请你手势也好管，不要跟我们计较了。妹妹，你别过来！李庆宏，他没有你！哎，干嘛去？李庆宏，靠我！靠我的人是你，江妹妹，我警告你啊！我已经在这个房间加装防窃听装置，你别再用这款傲骨来对付我。你是贱死啊！贱死笨死！你不是啊，你不是啊！哎，小妹，好，走开！你两个目睭内，敢有利益，敢有金钱，完全拢无道义跟法律啦！我警告你，你去死也值。假使讲你也去甲对我厝内底人后背来，那安尼，我绝对袂遐尼简单帮你说。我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志远，我真正足佩服你的胆量的，你较早哪有法度带这么些查某做牵手啊？可见你较早的生活一定足悲惨的。哼，就是因为呢，我才甲伊离婚啊。啊，若无，恐惊我即卖就是家暴的受害者。好啦，签约签好啊，看今日暗时买送着。无问题啊，我请。刚咧病休息，啊病到后过头壳未清未楚，啊目睭花花，浮啊看到太多，目睭落落包，看到馒头，只好你我都看到了，你是数厉害，啊怎么好啊吼？人无救着啦，啊搁遐歹人继续畏畏三做，咱是正义使者，你来当遐呾惨啦。哦哥，我哪会知啦？我知迄个六，唔来变脸，啊可以伪装呢，唔是我的关系啦。我你你有够多，你有够多，啊开车啦！哦，阿哥，阿你是真美美妈妈？哎，别走嘞！刘总，阿你要去无？哎，是公车啊，走出来，阿有注意安那无？你说我离开家，详细情形我等下报告讲给您听。好，来，来，姓杨，来，姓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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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快点。宝林啊，哟，你个今晚过得这紧张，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啦？算不知道游志远跟李庆宏因两个人两败为干，因为着惊妹妹破坏因的计划，啊，竟然叫人把我带去饭店的房间，把我关起来，啊，逼我吼，都爱用个视讯跟阮妹妹讲话啦。当然啦，阮早囝看到我安尼，以为着要保护我，伊当然嘛啥嘛拢唔敢讲，只好放手让因两个去签约。奇怪，真正是愈来愈苦。哇！啊，这杨志远和李庆龙竟然精神竟然做出侥幸失天的代志哦！哈，刚才我讲哦，你过去嘛是个丈夫吗？你竟然安尼对待你？他已这么过来，拢变款了啦。卖讲是我，你知影无？伊为着伊家己的利益，看到阮大家下骨举起来倒伫个路边，伊竟然连救都袂甲救，我来做伊走。啊！伊老大人，啊，搁倒伫病院昏迷不醒，而且你看，伊即马竟然联合李庆宏两个人安尼为非三者，哇！对伊已经测试嘛啦。我现在听得他个爸爸，啊！伊这人无啦，伊这毋是人啊，伊这是笨手，操死啦！妹妹去有杨千嬅放生，所以是大老婆复仇俱乐部的最佳代言人。我嘛算是吼，这俱乐部的最佳命理顾问。好，我潘金花要关到底。这李初生跟杨总珠哦，真正是人人得而诛之啊！哦，唔对，我马上是咱国家社会力量，咱人人拢要保护伊，绝对袂当欺负伊。谁若敢欺负，谁就讨赔去。安尼，咱即摆来驾驶这本事。行车就到，哪会行遮久？一点头前啊，马上就到啊！参考看卖啊，参考看卖。雄心的介绍，雄心的介绍。参考者，来。嗯，他是新电影。我好喜欢你，你是我的偶像史瑞克。笑，史瑞克，小朋友，你混唔掉啊！我是你巨人，好大。该袂使下天去笑。哎，先生，来喝几杯。啊，免想啦。蛋姐。医生，你心早在死吧，就是什么代志？爸爸只要听到这个话，就像从他们回电外星空间赶快。思思，你到底是在哪里？现在把我叫过来。想要紧的是救人第一，什么文文外外星空是边只去讲？阿咪，阿咪啊！你的内心有十几人心胸，挂袂掉痛，挂不安。你今仔讲你的因为讲是受伤来感觉自责，因为你妈的烦恼，你才选择避开。阿妹，阿妹，感情好吗？我答应过你，要好好照顾你一世人，我无了做伊目睭，无了牵伊的手，你是要安怎？
加油加油，艾比，他不会受伤的，艾比，艾比，他老